我听不懂你说话，你是外国人，我是中国人，你再不跟我先把你。什么？猫头啥？哎呦，我听不懂你说话。我说干嘛前面一个呀？对，我听懂了。听懂了吗？你听懂了吗？听懂了吗？你听懂了吗？我听不懂，我是中国的，你是安静，就是。那公路天马黑马黑，你是我是我，我三个是中国的，你们是外国的，一不一样？你土味说什么？你叫包什么？我听不懂你说话，我是说普通话的，你是说英语的，我肯定听不懂。哎，我是白天马黑，我啥的？我不知道谁买的啥。你会说普通话吗？我什么谁买的？说啥子嘛？听不懂。他也不会说英语。你不会干啥？你的毛啥的？不给你看你的翻译。光顾你就是不配。妈妈的。